自2025年6月26日，每日圣安宫读经分开。圣经咱做伙来听读《使徒行传》15章36节到16章15节。几若日后，保罗对巴拿巴讲：“咱搁来去前团主的信息遐城市探信徒，看因的情形。”巴拿巴爱要带叫做马可的约翰做伙去，毋过保罗想讲无适合，因为马可捌伫庞菲利亚离开因，无继续甲因做工。因两个人意见激烈冲突，直到着分开。巴拿巴带马可坐船去塞浦路斯，保罗经希腊。信徒将伊交托伫主的恩典，伊就出发。伊行透叙利亚甲基利家，坚固大教会的信心。保罗搁去特比甲罗斯德，伫遐有一个门徒叫做提摩太，老母是犹太人，是信徒，老爸是希腊人。罗斯德甲以哥念的信徒拢称赞伊。保罗想要带伊做伙去，就甲伊行较礼，因为迄所在的犹太人拢知伊的老爸是希腊人。因一个城过一个城，将耶路撒冷的使徒甲长老所议决的规例交互因去遵守。对安尼，大教会的信心若坚固。人数日日加添，因为圣神组织保罗甲西拉伫亚细亚省传道，因就对弗鲁加甲加拉太的地方经过。因来到美西亚边界的时，想要入去比崔尼省，不过耶稣的神毋准，因就踅过美西亚，落去特罗亚。迄暗，保罗看见异象，有一个马其顿人徛伫，甲伊恳求讲：“请过来马其顿帮助阮。”保罗看见即个异象了后，阮随时准备要去遐，因为确信上帝有呼召阮去传福音互马其顿人。阮对特罗亚开船，伫咧开去撒摩特勒，过日到尼亚波利。阮对遐来到马其顿第一区的城腓立比，这城是罗马的殖民区。阮伫遐住几若日。伫安息日，阮出城去河边，想讲伫遐有祈祷的所在。阮坐落去，就对住职伫遐的妇女讲道理。有一个卖知识布的吹雅吹力的妇女，名叫做路底亚，是敬畏上帝的人。伊嘛来听，主开伊的心，互伊专心听保罗所讲的话。伊甲全家拢受洗礼。后来，伊恳求阮讲：“你若看我有真实信主，请来住阮兜。”伊安尼甲阮强留底，阮就留落来。分开，咱的生活中，伫无共的阶段、无共的层面，也是面对无共的人事物，拢捌经历分开的事实。有时是愉快的分开，带着来日再相会的期待；有时却是无愉快的分开。对安尼互相心存歉嫌，也是独自黯然神伤。咱要安怎面对分开这个课题呢？关键在伫态度，乃当用诚实的态度面对，将得到更较侪的学习，搁带来更较大的祝福。保罗甲巴拿巴第一次旅行报道结束。经过短暂休息了后，准备展开另外一段宣教旅程。
不过伫因出发前，却发生一件事。保罗甲巴拉巴为着是毋是带马可同行伫争论，因为伫顶一次宣教旅程中，马可半途离开。巴拉巴熬安慰人，伊希望搁再互马可一遍机会。保罗个性刚强性急，伊无法度容阮上帝事工搁再受耽误。争论到伫最后，保罗甲巴拉巴伫第二次宣教旅行还未启程，就彼此分开了。这个宣教团还未出发就分裂，变做两团，到底上对上毋对，恶得论断。不过对初代教会的发展通知，两人并无因为争论就彼此怨恨，也是失去宣教热情。因的争论毋是因为受训的缘故，是因为性格和处事方法无共，甲因对真理的看法和教导无关。保罗甲巴拉巴即次的争执，虽然导致彼此分开，却只是彼此带无共的人到无共的所在，为主做工尔。日后，保罗还称赞巴拉巴是一位好同工，甚至肯定马可会当带予伊帮赞。俗语讲，天下无不散的宴席。保罗和巴拉巴的服侍也是安尼。虽然因的分开无算正面，但是这件代志的确予因得到宝贵的功课。因的分开非但无导致彼此敌对，反倒互福音搁较广传。对保罗书信所讲到的内容，通知马可后来成做保罗伫狱中重要的同工。当初保罗和巴拉巴用诚实的态度分开，后来确实带来搁较大的祝福。某一间教会因为事工理念袂合，分做两边。信徒每一个礼拜来教会，非但无法度专心礼拜，也无法度好好推动事工，搁较免讲爱传福音为主做见证。因为意见无共的人不断争吵，互教会一直内斗消磨，最后中会介入处理，互其中一边的信徒留点原教会，搁帮赞另外一边的信徒出去开拓新的教会。两边的信徒分开了后，兄弟爬山，各自努力，各自继续为主做工，最后形成两股力量为主做见证。今仔日咱甲别人做伙服侍的过程中，也可能拄到意见无同，咱必须谨慎面对，避免互争论持续恶化，直到彼此受训，互相敌对。若不得已，与其因为争论继续内斗，较需用诚实的态度分开，各自发展。默想，伫信仰生活中，我安怎用更较诚实的态度面对分开？伫信仰生活中，我安怎用更较诚实的态度面对分开？咱来祈祷，掌管一切的主，当我面对甲人意见袂合，甚至需要分开时，求你互我会当诚实面对，为彼此祝福，奉主的名求，阿们。愿上帝所你身心灵拢永行平安。